家好，今天要和大家一起分享的一个汉字是姓，这边是个女字，这儿是一个生。在甲骨文里面它是怎么写的呢？它是成这样子，你看，这儿是一个女，这儿是一个生，它这个意思就是表示有草木发芽生长，这个就是草木从这个土地里面发芽生长出来。某氏氏族社会的时候啊，是由一个同一个生成的女性氏族繁衍了后代。在某氏社会的时候，就人们呢不在乎自己的生父，只知道自己的生母，所以崇拜和纪念呢都只有生母。这种现象几千年来延续，一直到几十年前，在少数地区的一些少数民族还有这样的一些现象。我呢就趁着那个少数民族地区工作过，一个家庭里面可以有好几个孩子，三四个四五个，家庭里面的成人呢只有一个孩子的母亲和孩子的外婆。所以这有一次我就问这个孩子的外婆，我说这你们家的女婿呢，哎，就是他女儿的丈夫呢，在什么地方工作啊？他说没有。我说没有这些孩子呢？他说今天这个男人呢，明天那个男人呢，来来去去嘛就有孩子了。他说我们祖祖辈辈都是这样子的。所以那个地方还是一个母系社会系统，然而事情过了几十年了，现在这情况怎么样我就不清楚了。姓这个字，说明在这些故子生圣母干体而生之。在古时候，这些平民奴隶他是没有姓的，只有代表氏族节度的那些王公贵族的首领才会有姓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要了解的呢，所谓百姓，百姓啊，这个一个词是指的官吏贵族百官的族姓，普通老百姓是没有姓，和这个平民百姓之间是没有关系的。所谓的百姓是指的呢百官，就是到了那战国以后，平民才有了个人的姓。殷商时期，也叫周朝早期时期，老百姓是没有姓氏的。下面我来演示和大家分享这个字，在甲骨文里面，它第一款它这样写。这个表示草木从泥土里面出来。第二款呢，它写的这样，这边写了个女词，这个女词还头上戴了一些那样的装饰品。第四款写的这样子，甲骨文里面这四款符号就是这两种，一个女，一个生长发芽的。在经文里面呢，这个字呢它是这样写，第一款它把这个生长符号写在上面去了，他写在上面这个。第一款，经文的第二款呢，他写的这样。这是个女。写的这样子，第三款里面
这就是要强调父权，就某氏史说，秦人两的父氏史说以后，他就写成这样。这个小篆里面呢，这个字他这样的写。小说就写是这样，这个字在隶书里面写的这样一个字，在《超川碑》里面，他就写的这样，开书的时候写的。生长发芽，所以这个里面就直接写了个生。开书就写是这样。今天的这个字，我们就和大家一起分享到这儿。谢谢你的收看，再见。